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比特币呢，在昨天晚上19点突然插针到27500点上方，那今天呢，出现了一个快速下跌啊，最终呢导致了一个双重巴特的一个结构。那么双重巴特呢，就是我们看到啊，下跌之后反弹上来又重新下跌，形成了一个几字形的结构。这种几字形的结构呢，非常像一个螺旋桨。像一个螺旋形的结构，这种螺旋形的结构呢，将会对多空两个方向进行全面的交叉。那么昨天行情为什么出现在19点有一个插针呢？原因是我们把这个 K 线打到这个美股道琼斯工业指数主连上，我们在小日线这里就看到啊，昨天晚间19点钟啊，准确来说19点到20点这个区间。道琼斯工业指数主连出现了一个插针啊，我们认为整个金融市场是一根绳上的几个蚂蚱啊，包括了 A 股、道指啊、A 股、美股、比特币啊，一根绳上的几个蚂蚱。那道琼斯工业指数的向上异动啊，就导致了比特币快速向上插针。那为什么？今天出现画门呢？这个画门的这个结构，我们在最近几个交易日反复提及到啊，包括它怎么涨上来的，到什么样的位置会怎么样的跌下来，给的非常详细啊。盐是从哪儿咸的，糖是从哪儿甜的，要追踪溯源到它6月中旬的一个起涨位置，在这样的一个起涨位置处，我们看到了一个28%左右的一个上涨，急速上涨过程当中形成了一个日线级别的筹码空缺区，这个筹码空缺区呢就在26500到28000美金附近这样的一个位置，然后我们看到下跌的过程8月中旬这波下跌行情与前面6月中旬的上涨行情遥相呼应形成了在下跌方向上对多头急速上涨形成了筹码空缺区的一个回补动作。那么依次回补完成之后，我们认为这是一道伤口，这个伤口呢还要进行2次包扎去医院包扎，所以呢再次行情出现了反弹过程当中，我们就提示了包括会员群朋友、普通群朋友还有视频频道因为这个比特币我讲解都是公开的内容，所以呢强烈提示在28000美金附近存在这样一档时间级别，我们现在已经把时间级别切换到4小时级别了在4小时级别上169均线这个神奇的均线我就用这个169、144两条均线，还有5均线、10均线，这4条均线完全够了在这个169均线附近这个就是28000美金的一个目标位，到达这里之后存在一个高度的压力。同时呢，我们看到前面行情当中的一个回补过程，刚刚进行了1次回补，还要再通过下跌的这种方式对前面多头行情进行2次回补那伴随昨天晚间美股出现了一个回落调到道琼斯工业指数昨天晚间我就给出了一个日线级别上美股的反弹过程上方已经抵达压力位附近。那这个压力线呢是由波峰连线，我们看到高点上方出来的波峰连线连过来之后，刚好在35000点注意道琼斯工业指数在这个位置上存在压力。那道指呢，它经历了一轮日线级别上涨和一轮日线级别的下跌，涨跌方向不同，但是上涨的时间结构是相同的日线级别上涨对应了日线级别下跌，那它也需要进行一个回补日线级别反弹完成之后，要通过下跌的方式在这里面形成一个区间式的震荡，最终呢才能够酿造新的一轮牛市行情。我认为是牛市行情，原因是本轮行情道琼斯工业指数的下跌的过程，它完全是一个消息面它有一个利空，就是美国还要继续加息。那这个继续加息公布之前公布之中都会对道指产生影响，但这个消息落地之后确定性要加息了，反而会出现一定的反弹。同时呢，我们看到这波行情对于道琼斯工业指数来说，34000点是一个支撑位，这个支撑位是哪儿来的呢？原因是22年11月到23年7月这个震荡过程当中，高位在34000点的这个位置上形成了4次的等位置波峰
那么就构成了一个长期的一个支撑位。这个支撑位非常容易出现反弹，因此呢，我们看到了最近几个交易日反弹上来，但是呢，目前的反弹处在压力线附近，因此呢，在昨天晚间出现了一个快速的回落啊，但回落的幅度不大啊，只有0.48%，但是呢，它的这个趋势仍然容易出现继续下行啊，容易出现重新回到34500点到34000点这样的一个结构，所以呢。对于比特币本轮行情的画门，我们早就给出了提示啊。这个提示我已经讲了很多天了，包括它是一个回补的动作，包括美股的一个压力位的一个提示。所以呢，在今天比特币出现了完全符合我们预期的一个动作啊。同时呢，我们也可以看到本轮比特币的上涨行情是由于SEC 对这个比特币的基金进行了一个起诉，但是败诉了所以呢，让比特币走出了一个短暂的上涨，这相当于是一个消息面的利好。我们认为消息面的利好往往是突发的、短暂的，不具备持续性的。那最后呢，比特币还是要重新回到它原有的震荡区间上来。那么什么是比特币它原有的震荡区间呢？我们认为它在插针下来之后8月中旬插针下来之后，到达25000美金，这个25000美金附近是它原有的应该有的震荡范围。这个震荡范围包括25000美金到28000美金这样的一个区间同时呢，在结构上也验证了我们这一点这里的结构呢，我们可以追溯到23年1月波谷连线连过来之后。构成了一个支撑，同时呢，上方波峰连线连过来之后，构成了一个压力所以呢，目前比特币在日线结构上仍然处在一个震荡的区间但我们认为呢，多头目前正在一个酝酿的过程当中。首先呢，我们看到23年它的一轮行情是一个日线级别的上涨西游。然后呢，我们看到一个周线级别关键性的阳线，6月19日的这根阳线，它实际上呢是第二轮周线级别上涨西游当中的一个悟空阳线。这个悟空阳线被空头斩杀掉之后，存在复活的可能性这个悟空阳线复活之后，上方就有8节阳线、沙僧阳线、唐僧阳线那么什么时候复活呢？还有1个月，就是比特币月。在经历过9月份继续震荡之后。在比特月的行情当中，我认为6月19日的这根悟空阳线将要复活，最终呢，我们会看到牛市行情重新启动。简单说一些山寨币山寨币目前呢，主要是通过我们自行研发的多空数据实时追踪的多空数据来找到的我们可以看到今天我们最长的关注的一个币种关注时间最长的 RUNE 再次出现到了我们4小时级别多头池当中。同时呢，我们最近一段时间也非常关注 NUFI NUFI 呢，我们看到周线级别目前走出了一个周线级别的悟空阳线，把时间级别调到日线级别，可以看到目前日线级别上新走出来一组日线级别上涨西游这是我们最近一段时间关注的重点币种目前仍然在上涨趋势当中。还有就是一直以来我们提到的 TRB 是什么情况呢？我们看到底部出现了量价齐升，同时呢在这个位置上50均线、10日均线突破了144均线、169均线，在日线级别上走出了一个悟空阳线，走出了8节阳线组。那么上方呢就有沙僧阳线、唐僧阳线的一个预期。那么量价齐升之后，目前在8节位8节阳线的这个区间横盘震荡。那上方呢，我们继续保持一个20美金的一个多头的目标位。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感谢大家，再见。